Hello，大家好。你有没有过那种经验啊？就是面对一大堆报告啦、文件啦，要从里面找出关键资讯，真的找到头都快爆了。今天我们要来认识一个 Google 推出的新工具，叫做 LangExtract。相信我，它很有可能会彻底改变你处理这种非结构化资料的方式哦。没错，就是这种感觉。你是不是也常常觉得自己快要被这些乱七八糟、没有格式的文字资料给淹没了，好像掉进一个无底的资料海里面，对吧？你想想看哦，不管是那些医生的临床笔记、学术的研究报告，甚至是厚厚一叠的法律文件，要在里面找出那些关键的细节，那个过程真的就跟大海捞针一模一样，超级耗时又超级费力。好，这个时候 LangExtract 就要登场来拯救我们了。它到底是什么呢？简单来说，它是一个 Python 的函式库，专门利用现在最红的大型语言模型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 LLM， 来帮我们从那些杂乱的文字里面自动抓出整整齐齐、有结构的资讯。对了，它还有一个超级厉害的特点，可以说是它的杀手级功能，就是精确的来源对应。所以这个 LangExtract 的魔法到底是什么啊？听起来很神奇，对不对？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来揭秘一下，看看它背后那个超强的核心引擎是怎么运作的。好，它的第一个，也是我个人认为最核心的特色呢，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精确来源对应。这个词听起来好像有点专业，但你不用担心，它的意思其实非常简单。意思就是说，每一笔被它抓出来的资料，它都能100%超级准确地告诉你，这笔资料是从原文的第几行、第几个字来的。这就带来一个超级大的优势，就是完全的可信度。因为每一次的提取，你都可以回去验证，等于是建立了一条非常清楚的审计轨迹。你想象一下，在像是金融啦、法律这种一个字都不能错的领域，这种功能就不是好方便而已，它根本就是绝对必要。它彻底消除了我们过去那种这个资料是从哪来的的猜测，让你可以100%的信任它给你的结果。再来，第二个关键点叫做可靠的结构化输出。这句话的意思就是LangExtract 可以保证它每一次输出的资料格式都会长得一模一样。这对开发者来说简直就是天大的福音啊！因为你再也不用担心说，这个模型今天心情好给我一种格式，明天心情不好又给我另一种，害你后面的程式一直出错。它的输出结果超级稳定，那你的整个系统自然也就稳定下来啦。好，那问题来了。如果我们要处理的是那种超级无敌长的文件，像是整本小说或报告，那怎么办？别担心 ，LangExtract 对这一点有特别的优化。它很聪明它会自动把长文件切成好处理的小块，然后同步去跑，甚至还会多跑几轮，就像侦探一样来回多检查几次，确保没有任何重要的资讯被漏掉。这样一来，那个大海捞针的挑战就轻松解决啦。再来，这个功能我个人真的觉得超级无敌酷的，叫做互动式视觉化。LangExtract 可以一键帮你生成一个独立的 HTML 网页档案然后你打开那个网页，就可以直接在原文的脉络里面用眼睛看，用滑鼠点去检查所有被抓出来的资讯，一目了然。看到这边，你可能会想，哇，要做到这样，背后程式码是不是要写得很复杂啊？这就是最棒的地方，答案是一点也不复杂，它的使用流程真的非常简单，完全做到了化繁为简。我们马上来看看要怎么办到。你没看错，整个过程真的就这3个步骤。第一步，你先定义你的任务，也就是用几个简单的范例跟他说，我想要抓的东西大概长这个样子。第二步，执行，把你的文字档和刚刚的指令丢给他，一行程式码就搞定。第三步，看结果，马上就可以生出那个我们刚刚说的可以互动的视觉化网页，是不是就是这么直觉？而且这个工具的弹性还超级高，它支援现在市面上各种主流的大型语言模型，不管你是用云端上的 Google Gemini、OpenAI， 甚至是如果你非常在意资料隐私，想用那个可以在自己电脑上离线运作的 Llama， 它通通都支援，没问题。这就代表说，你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，看是要效能、要省钱，还是要隐私，在这些选项之间找到一个最完美的平衡点。
好，理论讲了这么多，可能有点干。我们来看看 language extract 在实际应用中的表现到底怎么样吧。从文学到科学，我跟你保证，它的能力绝对会让你非常惊讶。荧幕上这个数字147843，这代表什么意思？这可不是什么随便的数字哦，这是莎士比亚的经典名著《罗密欧与朱丽叶》它全文的总资源数。而 Line Extract 呢，它竟然能够直接从一个网址就把这么长、这么经典的文本给处理完。这张图完美的展示了什么叫做转换的力量。你看哦，左边就是一句医生写的很口语的临床笔记，但是你看右边 Line Extract 把它变成了什么？一个超级干净、超级有结构的 JSON 格式，每一个栏位都清清楚楚。这种格式电脑最喜欢了，一看就懂。你可以想象，在分秒必争的医疗应用里面，这样的转换价值有多大？如果你听了觉得心痒痒，想亲身体验一下的话，我强烈推荐你去玩玩看一个叫做 Radio Extract 的线上互动范例。它就是活生生的展示给你看 Line Extract 是怎么样自动的把那些很复杂的放射科报告变得有条有理。最棒的是，你完全不需要任何设备，直接在你的浏览器里打开就能玩了。所以你看，从文学巨作到专业的医学报告，这些例子告诉我们，Line Extract 真正强大的地方就在于它的适应能力，它几乎可以应付任何领域的文本。而且最关键的一点是，你完全不需要对那个大型语言模型做任何额外的训练或微调，它就是所谓的开箱即用，拿来就能上工。所以总结来说， Line Extract 就是一个超级强大的工具，它能帮我们在任何一堆文字里面做到3件事：找到、结构化还有验证那些原本隐藏起来的资讯。最终目的就是让这些资料变得真正可用。那么最后，我也想留一个问题给大家思考一下，在你自己的资料里面，不管是工作上的还是研究上的，你觉得又有哪些过去从来没有被发掘出来的隐藏的结构呢？或许 Line Extract 就是你手上那把能够打开这座宝库的关键钥匙。